啊，刚刚那边就只是前情提要啊。啊，我们今天要来玩的是这个 Eday，就是你知道吗？就是那个图片追人的游戏啊。我在这个游戏啊，已经玩了半年左右，我自己觉得我在这个游戏已经算是蛮强的啦。对，不是，应该是还蛮强的吧，我自己觉得。好，那因为其实我已经有好蛮久一段时间没有开罗巴车，所以我可能今天进去会比较陌生。那我们就赶快话不多说，开始我们今天的 Invader 的 Highlight 吧。Let's go！Oh my god，我都忘记我107等的，Holy crap，我真的忘记了。啊，Anyway，Here we go。Yeah, just like this. Holy crap. 普通场还行。如果你各位不知道的话，其实这边是可以跳上来的这个平台，你只要靠一些 movement，然后就上台，就非常简单。然后这上面其实还蛮屌的，就是你在这上面以后，你就可以跑，那机械机关你看不到的。他们都会先优先抓那个他们那群人，你只要站在这里站后面一点，他们基本上就抓不到你。可是还是要注意一下，就是进来的时候可能会瞬间穿撞你这边，然后你就死了这样。Oh my god，边卡住边卡住，漏风。企鹅。楼上全是，Oh my god！两三个，OK。Oh my god！我每次在这边都会卡，对。卡了一下，是 OK。有死吗？好像没有。对，这一面，这场没意外的话，应该会是特殊场吧。等下就看看就知道了。哦，by the way，你知道吗？就是这边不是有那个电线杆可以过来，然后站在这上面。这上面有一小段时间是安全的，可是如果机器人看到你，他们跳起来还是可以抓到你这样。他现在很困惑，我是怎么上来的？我，跟车，太好笑。OK，double trouble，双倍麻烦，所以现在会有四只机器人。OK，Oh my god，对啊。一二三四，Oh my god，两只。两只蟹老板，欧里克。我还要死，刚才被抓，欧里克。说不定其实可以上去了，那上面其实感觉很安全。诶，现在那边有蟹老板。我还以为有人，我还有那个机器人上来，吓死我了！哦，离开。那下面谁谁啥？我看不清，下面有只蟹老板。喂，看，你知道？你看你现在上来，他就不会追你了。你看，像这只板要追我，他就跑去追旁边的人了。你看现在下面越来越多人，那我这边就是暂时安全。
只要那边这个角落或者是这边有人，那我就暂时是安全的，因为他们比较看不到我这个角度。我是说那些机器人。哦，这个 Ice Breaker 这个地图，那个地图中间那个冰山，就是中间那个地图中间不是有个超大的那个游轮吗？你可以，你其实可以站在那个旁边的冰山，然后跳上去那个游轮，这个还蛮方便的。有时候，不是说有时候，其实大部分时候都还蛮方便的，可以一直跳下跳上，然后机器人就完全碰不到你这样。我等一下再给你看是怎么用。Alright， 就是这样地图嘛，然后。这张地图其实有很多可以走位的地方。这个游戏其实你只要会大部分的走位，这游戏就会变很简单。你只要靠一些走位，你看像这样，我就上来这个游轮，然后他们就完全极限就完全拿你没辙，因为他们做不出来。这个游戏啊，就是你只要会几个小身法，你就可以把机器人在打团团转，很好用。这里每一个只要是像山的地方都可以跳起来。哦，对，我还有这个动作，这个动作真的是我以前玩这个游戏时的梦想。大概是我还在三四职等的时候，我就一直很想拿这个动作。大概是两三个月前的事，两三个月前我还在三四职等，然后我玩这个游戏玩半年。六个月前。我还没有很认真的玩，然后三四个月前到三四十等后，我看到这个动作，我就很想要这个动作，然后大概这三四个月，我就一直很那个超用力的在玩，我就一直超认真的在玩，然后到现在玩到那个107等，过了100点以后，我就停止认真玩了，就是随性的玩，就是想玩就玩啊，玩腻也就休息一下这样子。啊，那个时候我在认真玩的时候，真的是几乎每天一整。半天都在玩这个一倍的这个游戏，就为了把那个动作干出来这样。那你看你就这样下来嘛，完全不用怕，你就上去。哦，小失误，没事。这样，然后你就上来了，非常简单。往下往上真的很好用。对，我刚刚看到这个人在大风车，我的发。刚这个人在搭风车，可以再坐一次吗？我想看你搭风车。对了，你们看到这里有斜坡，你可以直接这样跳上来。其实可以直接让你跳上去那个平台，只是我还抓不到那个角度这样。Oh my god， 卡了，完了。OK。不需要可乐也可以上来的 ，OK。来看他喝可乐要去哪，应该是要去救人，可是没有人死了。哦，他想要去玩机械，然后他差点死掉，他卡住了，他现在超危险。玩身法最忌讳就是卡住，你卡住真的很危险。对啊，你看机械在追你，你就这样跳上来，然后你就活下来了，非常简单。然后那边有在跑的，这个是网度炸了还是怎样？为什么他一直在那边跑？我的天！这个游戏其实你只要有我刚刚讲过嘛，对不对？就是你只要学会一些神法，你完全根本不需要会全部的神法，你只要会一些，你就可以把机器人耍得很断的，你就基本上你完全死不了。你需要一些，那当然如果你很闲的话，你可以像我一样去把全部的神法都精通一遍，这样子的话，你就会觉得这游戏。你就不会觉得这游戏无聊，因为你就每一张地图你都可以玩一下那个身法，你就会觉得哦，其实还蛮有成就感这样。所以我为什么可以在这个游戏待那么久都不会无聊，就是因为我去学那些身法之类的东西，可以让我的在跑的过程不是只是跑给机器人追，而是我可能在追机器人这样子，可以这样说啊。因为这些身法其实说实在。看着非常有用，用着也确实非常有用，然后别人看起来会觉得你很帅，你看一举三得，你看一下，一举三得，难道你不学吗？为什么不学？这边有一个人倒了，对，他不给我拿，对，我。Oh my god！
这游戏 bug。OK， 这边有一个人倒了，他是倒在冰山里面，不知道能不能救到，有点危险。因为他那边有两只机器人，可是有一只在那。OK， 两只死了，去救吗？跟我想不一样，刚以为那个人可以救。没拿到 ，OK， 危险，我完了。Oh my god! Oh my god! Oh my god! 三天死了，后一个，超危险 ！Oh my god！OK，、okay, 他没有开那个 KU， 我不会救那种没有开 KU 的，因为那样对我来说很麻烦，所以那种开 KU 我就直接不救。我说不开 carry 的，应该知道 K， 你们应该知道 carry 是什么吧？就是你倒下以后，右下不是下面不是会有两个按钮，一个是回眉，另一个是决定要不要开 carry 吗？你那个 carry 开起来，我们才可以把你捡起来，然后带去其他地方。你没有开的话，我们就一定要在原地复活你。所以，对，我不喜欢那种，我不会去复活那个没有开 carry 的，我就是会把它丢在原地不动。Foster， 跟超讨厌这个模式。我听到，我好像听到有拿枪。然后这个模式好玩，就是有时候连那个卧底都不知道自己是卧底，因为他不会跟你讲说你是不是卧底，他直接在你的物品栏里面放。如果你是卧底的话，他会在你的物品栏里面放一把枪，可是你也不知道有没有，你要自己按你才知道你有没有那把枪。那、啊、这个时候很多新手或者是甚至已经玩很久的人都不知道自己有没有枪，因为他根本没按。然后这时候就会出现一个 imposter 的局，但没有 imposter， 有是有，但他根本不知道自己是 imposter， 这超好笑。我真的觉得他们以后可以加一个那个什么，一个类似一个警告或者是提示的标志，说你是 imposter， 这样会可能会好玩一点。这样每局都可以确定他是 imposter， 就是他知道自己可以杀的，这样会比较好玩，比较紧张刺激一点。不然你看像现在我还没听到枪声，代表可能。杀手完全不知道自己是杀手这样。嗯，有一个在冰山那边被杀了，那个位置有点刁钻，偏难救。然后他上我也要去救他，就他跳上来，我一个两个刁钻的位置，救吗 ？Oh my god！Oh my god！ 我已经太久没玩了，我忘记可乐怎么拿。我这是我今天玩的这几局开的第一瓶可乐，我真的太久没玩了，我连可乐都忘记怎么拿，对吧？刚刚还想直接跑掉，但说没有汽水，刚好像也会活下来，所以没差。没关系，汽水太多，喝也喝不完。这个人。哦，这个是我朋友啦，看一下。对，这个，呵呵哦，现在有两个我的朋友，我想说怎么那么熟悉的，原来是我朋友。对，顺带问题，我朋友躲的这个地点是这个窗户，都是无敌一点，你只要躲在这个窗户站外面一点的位置，机器人基本上完全打不到，真的完全打不到，太好笑。没，很多地图都有无敌点，就可以去自己去找一下。如果你们想要的话，我也可以做一个，做一期。我也可以做几支一位的影片，可能专门教你身法啊，或者是每一个地图的无敌点啊这样子。所以有时候那些真的还蛮有用的，只是看你们要不要看啊。然后补一下可乐，我喜欢在我的可乐在200个，就是每一个物品都有自己特定的数字， 30、20、200、30、30、30、20。我会习惯固定这个数字，因为看起来比较舒服。对，我有强迫症，你想怎样？我就是有强迫症。是出 bug 吗？不然怎么现在？哎、欸，等一下，我等一下试试看。他刚倒着走路，我以为我在累的，超好笑。换边一个 Michael Jackson， 还有很不习惯的。Oh my god！ 奥迪哥，本来是变脸带队，但是死掉。Oh my god， 这个反弹，我弹珠台啊 ！OK，
对，又是同样的地图，又是同样的那个随机事件。Oh my god！装备麻烦。我们可以上去看看，我们上去了。都还没给你看过上面，就是上面这里其实还蛮安全的，你只要站在这里，然后站稍微外面一点，这个位置其实就很安全。对，然后用一个指示让你的身体更外面点，那你这个位置就基本上其实是很安全的，除非机器人从后面来，不然的话你这个位置都很安全。那你就把你的画面看到后面就好了，就是你看到机器人来你就跳下去，然后赶快跑，这样就很安全。你看，像这些就是我刚为什么说要这样让身体出来一点，因为这样就是机器人会全部在你的脚下，然后为了想要抓你，你就可以吸住那些机器人，然后就会产生像现在这样蛮好笑的画面，他们就会全部在你脚下，因为你现在在遛他们，这样其实还蛮好笑的。OK， 我看呢、啊，这就是差不多今天我们影片的影片了。其实说在这游戏真的很好玩，我可以玩它连续半年，真的不是玩假的，而且它真的让我很有一直玩下去的动力。直到我刚才已经中间已经休息好几个礼拜没玩，我刚才是我第一次又回来玩这个游戏，然后我还是一样，其实大部分的身法我还是掌握的很好，我还是没有忘记他们，所以你就知道这游戏到底多好玩啊。我这也是推荐给你这款游戏，就是你们可以去玩一下。啊，当然我最近我又会回归 Robux， 又继续玩我们 Robux， 所以你最近可能会很常在这个游戏里面遇到我，那你就可以跟我说声嗨啊，我也会回你这样子，也欢迎你们来跟我一起玩这样子。好、啊，那我们今天影片就差不多到这里。如果喜欢我的影片，不要忘记帮我的影片点一下一个喜欢，还有帮我频道点一下一个订阅，也不要忘记加入我的 Discord 伺服器，这样就可以与我还有我的观众们一起聊天啦、啊。那我们今天影片就到这边，我们下次再见，拜拜。